锵锵三人行，今天又停看了半天资料，今天没什么，今天全国最大的话题就是这个两岁的小妹妹小妹月月现在在广州的这个佛山医院、是广州陆军总医院吧，是吧。哎，我这个生命啊，我觉得这个生命就算完了。我们看看照片，这个小朋友的照片，说是这个，你知道我现在了解了，他这个脑疝形成知道是什么，他就是第一下撞了脑袋，撞了脑袋以后啊会血肿，会血肿，这专业的治疗啊要叫开颅的，就打开脑盖啊，这样你压力，但是如果没有及时打开啊，就出现他的情况，就压迫脑干，脑干就是管你这个呼吸的呀，所以现在他呼吸啊什么都跟植物人似的嘛，就靠机器。是。现在我今天甚至一度看见一个消息，说这小孩已经被宣布脑死亡。嗯。后来他们说还没有。对，反正就介于这个之间吧，就医院现在还不希望放弃最后一些希望了，所以现在今天我刚看到的资料也是最新是说就是不能自主呼吸，然后呢可能就是接近植物人状态，但是医院还是在抢救当中，希望可以有奇迹发生。哎，又婷，你看到之后你的感觉怎么样？看，嗯，其实我要说的是，这个视频出来的时候呢，我比较讶异，真的还是那十几正经过的路人，怎么不会有人多问一下说，或多看一下说，这个怎么会有个人体啊躺在路中央？这不是狗的，如果你就算这流浪狗被撞死在路上，你都要看一下的吧？怎么会没有人看一下？那我相信司机撞过去的时候，可能因为下雨，可能很多原因，他不敢去承认说他是撞到了一个人，他可能有一种逃避的心态，觉得压到一个东西。他就过了，这是一个司机的过失伤人，但是重点是小朋友的生命，这十几个路人其实都要同样负责的。你说这个司机延迟急救的时间了，对对，你说这个司机当时的这个感觉啊，这个家辉也撞过人，他可以。那我撞人不是开车嘛，可是我先收回这事。我听又提到说哈，那十多个人所谓的见死不救，当然在于说，我猜是判断问题。你判断在什么情况下，我那个是不是人，我救了他，或者说就算不要说救，我停下来会有什么后果。那据我们知道，在中国社会不同的城市哈，经常会发生一些事情，你做好事哈，然后结果是惹祸上身哈，上身。所以说这个判断的错误，我觉得假如你说责任的话，整个社会都有责任了。当你不断看电视看报纸新闻，就说谁救了谁谁谁，结果还被告还罚钱来坐牢的话，你后来呢一定跟你小孩说，你不要救人，不要乱救哈，要判断，那是可以理解，当然不一定能够接受。说我那个撞死人啦，太可怕了，没有啦，那是因为我都不敢看这个视频，因为让我想起我有一趟的经验哈，几年前，不是开车是走路，我去中环嘛，跟我太太约在一个很大型的 shopping mall 商场那边，我就等他，在一个喷水池旁边等他，站在那边等啊，到处等他还没来哈。台湾女人嘛，总是迟到的嘛。这边你要加这么一句。对，台湾女人迟到，那我就等。结果呢，我一直在等的时候呢，当然不会白等，一边等一边抬头到处看美女哈，然后转身一稍稍退后的时候，后面有个东西碰到我的腿，我回头一看，这是一个大概两岁左右的小孩，倒在地上。他的妈妈才从远处走过来，不晓得为什么会让那个两岁的小孩到处走，他就在我后面，我根本看不到他嘛哈，他倒在地上，发生什么事啊？整个人没有知觉，整个人不哭，也完全没反应，就闭上眼睛在那边，不晓得是晕掉还是晕死过去哈。哇，我最记得那种感觉，把我吓得快要哭了，无缘无故好好的等着一个台湾女人，结果撞死人了。然后呢，他妈妈就跑过来，我几乎讲了他妈的，我说他妈妈跑过来哈，要把那个小孩抱起来，那我就大喊嘛，有没有警察？有没有守卫？救护人员，赶快打电话报警。然后手忙脚乱的时候，过了大概三四十秒吧，他妈妈呢就把小孩真的抱着，要真的摇啊，好像生完小孩又把小孩倒掉打屁股一样，弄了，然后突然那小孩哭，好像吐了一个口水出来，哭了，一哭就好了，就醒过来。可能那时候被我一撞，他的头碰到地上就撞到哈。这个事儿啊，就说到一个什么呢？就是啊，谴责很容易哈，但是呢，
要想到我们自己要是真的碰见这个情况，我觉得啊，这是很具体的一个情况。你看现在这些人呢，给追的天罗地网的，你知道吗？这个记者就找，全找出来了。穿着绿衣服的那个男的，带这个小孩的那个女的，一个个就审问、审判嘛，就是你为什么？你为什么？哎，我看到有的那个带小孩的妈妈就是后悔。啊，就说，哎呀，我当时真是，我至少应该报个警啊！但是我就看，我怕吓着我的小孩，我就看流血了，而且说我这人怕血。那个男的有可能就是说，哎呀，我当时没太注意。有的人说没看清楚，反正说什么的都有啊。可是我就觉得吧，这个东西你要是假想啊，我们自己要是经过这么一个东西啊，我就觉得过去啊有一句诗叫做。此情可待成追忆啊，只是当时已惘然。我呀，改成一个此情可待成追恨呢，只是当时已惘然。你有没有记得人呢？有时候经常会碰见这么一个惘然的这个情况。当时，比如就像我们刚才说这个司机，我今天就问接我来的这个司机，我说你要是压着前轮压着一个小孩小东西，但你没看见，对，你知道是压着人吗？他说其实是知道的。他但是呢，会有那么一种就又会有逃避的心态，你会希望他不是人，他只是一个小石子，他只是一个纸箱，只是一袋垃圾，我过去了，我不会这么倒霉吧，先过再说。哎，就是你会有这么一种模模糊糊心，就是你也知道是，但是在当时你这个惘然就觉得，哎呀，也可能不是吧，希望不是啊，对，也就不一定是，谁知道可能是个包裹，对，咕咚就这么过去，或者说也包藏着祸心，这祸心就是什么？即便是啊，本能，所以我现在甚至觉得这个人呢、啊，你想要是我们开车啊，如果撞了个人，你这辈子没撞过人呢、啊，你要是第一次撞人，你慌了，你本能有没有跑的这个选项？我觉得，我现在觉得我的道德观哈。我能原谅你跑出100米，因为我自己在完全不懂事的情况下，我可能，但是呢，100米我应该回来，就这个时候你理智慢慢回来。我倒是我还是能接受的。可是我开车倒是撞过人，我没跑，我刚相反，马上停车把他抓住，要他赔钱，因为那是那个年轻人、哎、是有法治观念的。没有，因为他乱过马路，我很惨，我这辈子啊。第一次唯一一次碰到人就是这样，开车我已经开得很慢，那个年轻人十来岁中学生穿着校服戴着耳机在两个公车中间穿过马路，我一去那边他撞到我的车上面，整个人飞起来掉下来撞破我的跑车的玻璃，那你说我能不下车把他抓住要求他赔钱吗？而且呢就是又婷刚才讲到一种动物、我就觉得让我很有联想，你说这个流浪狗啊，哎，你假想一下，就说这个人心中他们就说这种冷漠呀，要是在一个脏了吧唧的很多地上很多杂物的地上，你要是见着一个流浪狗给撞死了，或者有些时候你发现没有，你在路上见到一个给压死的死猫甚至是死老鼠，你的那个感觉啊也是不想看，对对吧，哎，我再往前进一步，有些人在火车站附近会见到一个脏乎乎的那个小婴儿，你也不知道啊，他是死是活，有的时候就放在垃圾堆旁边。哎，我也听过这样的事儿。很多人啊，他就是那么，他就过去了。你说他当然他是有点怎么着没良心，还是说就没爱心？但是他在当时具体的那种环境之下呀、啊，你知道吗？这就是中国人说的那种事不关己啊，高高挂起啊，或者说。这个事情跟我自扫门前雪，自扫门前雪，根本不管他人，反正那个东西，哎呀，其实他不是没良心，但是他把自己的良心呐、啊、给盖住了，盖住了，装，就自己蒙自己啊，自己蒙自己，就呼伦早就过去了。你觉得是不是那么一种心理？对，我觉得肯定是这样的一个事情。再加上还有就是现在事情已经曝光之后的后面的一些记者追问，包括有人说，哎呀，那这个拾荒就是救这个小朋友的老太太。发达啦，还好彩啊，猴彩啊，好运啊，拿那么多钱、啊，这些反应表示说这个社会风气是这整个故事太有逻辑了，对不对？一定会有人不去救，因为后面竟然还有人幸灾，也不是幸灾乐祸，就是采取一种讽刺的态度去讽刺一个救了人的老太太，怎么会是这样？非常凉薄。所以总结一句说，不是没良心啊，是说在中国社会，往往良心的成本太高啊。哦，
当你想到良心的成本这么高的时候，你救了人可能被害被告还被人家讽刺，对的时候，你成本这么高，你愿意付吗？你负担得起吗？我觉得这是这么，我觉得真的就是说啊，你看啊，当然他们是看见了，但是事实上你发现出现了一种叫视而不见的现象，这就是说明啊，眼睛是受这个心眼控制的，是吧？是受心眼控制的。你发现吗？我再解析一层意思啊，就是说，他经过这些地方的人呢、啊，你知道吗？他就是把自己的心的眼给蒙住了嘛，就装睁眼瞎，就装没看见，就弄那么过去。但是你看这个老太太，这个贤妹啊，这个真是很贤德的老妹子啊，她是干什么？她好像就是拾荒的，你知道吗？她是这十多个人当中啊，唯一真正会正视。你看他本来就在这儿拾东西嘛，他反倒相对之下是会正视这个小孩的这么一个人，其他人觉得跟我没关系，你知道吗？我觉得这个心理啊，我就似曾相识。咱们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